我来泰兰的只干一件事，5天穿20套衣服，穿完解悟了。便宜衣服贵贵穿的薄荷漫波风才是海岛穿搭神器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一条在格兰岛被夸了1万次的鱼尾裙，海边穿薄荷绿啊，真的美疯了。阳光洒在身上呢，就像是刚上岸的美人鱼。它的镂空呢卡在肋骨上就不会挤肉，又会很有骨感。长鱼尾穿上就送9头身，我年会穿它啊，都像在度假。彩色真的是热带主旋律啊，这件蓝绿水红撞色最得阵心，搭薄荷耳环和拖地裤，不花哨的多巴胺风，拿捏，一晚上出片到小脑萎缩，嘿嘿。接下来清迈这套跛脚小姐啊，简直是把油画缠在身上，扭结设计呢又可以当一字肩，又可以当吊带，我都想好在塔佩们怎么扭了，结果最后呢因为行程问题没有去成，没关系，我会再穿它100次。在泰兰的6湾穿啥呢？基础罩衫搭上低腰牛仔，再配双裤靴啊，就超有型。简单松弛又摆脱了路人感，往那一站呢，就是一位很会穿的博主。说这种形容词呢很羞耻啊，但真的很好看。City Walk 的人设是清亚女，樱花裤呢配上蕾丝抹胸，再搭了个柳丁 choker 啊，这个回头率让我这个爱人真的很害怕了。衣服呢就分享完了，就是说有没有人想知道我只花了5K 就在泰兰的吃好喝搞疯玩5天的攻略呢？有的话呢就在评论区留个屁股啊，我整理好了挨个提。